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。这次呢，我们将在暮色森林中展开 UGC 大逃杀模式的游戏内容。这次我们把最终决战的场地放在了暮色森林中的恐怖迷宫之内。最后谁会成为最后的冠军呢？喜欢我的可以把滴滴滴打在公屏上吗？反正不能选小声啊。我走了。哎，我去，我后悔了。咋呢？完了，看不清东西了。我这边下雨了。玩大风下大雨呀！下大雨啊！雨儿下大的呀！这个墙还会扎人的呀！我的发！对呀，快跑！我去，快跑！他血来了！哎，我去！你他妈的收完了啊！没有，我只收了2个箱子。啊！大爷，我没收太多。来源再见的一家人。大爷的都给填完了。你在开玩笑吗？我们两个刚走，你怎么我们刚走。哎呀！你们俩去中间了？来晚了。对，哎呦 ，nice。哦，看左下角，左下角，宝贝们，你们会看字吗？给我听见好吗？看不懂。贴，好贴，贴，对 ，yes， 贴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差的。哇，看懂了吗？这是什么？啊，你是什么东西？那谁没看懂？哎，我怎么挖不了了？我卡了好像。100万日币。哎，家人们，我好像卡了。我边界过去了，我明白了啊！边界过去了。我去，这是什么鬼操作？哎呀，我操！我预判错了这个边界的行走方向啊！我心态崩了。哇，你们3个人每个人都给我机会了，等会儿给我机会把你们3个人给打死，好吗？好的。边界怎么还在缩呀？边界怎么还在缩呀？看不懂啊。对啊，怎么第一次见隐身的边界？不是隐身，颜色淡而已。来打我呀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你看我什么装备还打？我心态崩了。死啊！杀人了！我找不到人，我的心好痛。先来。看到第几了？我准备出发了。第几？这金苹果这么贵的吗？我下来了，第几？小心点。哎，我们上来打吧，不然上来呗。行啊，快上来嘛，等你们上来好不好？但我没线。采血就在上面等着你们俩。没线就没线呗，我都没有弓箭，我没做弓箭的。你哪样可以做风魔金苹果吗？不行吧？做不了。哇！哎呀！你咋还有枪呢？什么？不是我的。没事。我操！我就说，他这个还有音效啊！啊！我去！人呢？在下面。我操！我去！站着，会好多。我操！哦，厉害！我去，哇！你再来强啊！这一波。我看个玩偶模式没有意思。我反击了，2个人掉到一个坑里。一锅一锅！哎呦！
抱歉，今天不行。打咩有。你苹果应该很多，没事，慢慢耗它。哦！打不死他！敌人用他熟练的跑步技巧，疯狂的躲避，哇，疯狂的叠，疯狂的叠，哇，哎呀，怎么？你呀！你爹呀！笑死我了。下面一条，哎呦，别，哎呦，啊，敌人爬上去了，小陈一手挖空就给他爬下来，哎呦，挖不下来了。敌人用了一手木头大方块，哎，又被打了一下，敌人又被打了一下，哦，敌人他跑上去了，哇，小陈用了一手末影球。我去，卡住了，抱歉。好 ，DJ 现在仍然在往上点，战况非常的激烈。哇，好惊险啊 ！DJ 先生上一秒站在木头上，下一秒他的石头就拔掉了。哦呦，小陈方向王一招末影球，结果玩失败了。哎呦，又掉下来了。哎呦，好痛啊，感觉。好了。啊 ，DJ 玩了一手落地锤啊，他掉到了迷宫里面，他没过来追击，让小陈成功吃到了金苹果。我他妈！来！他怎么还不死啊？完了完了完了！后面追一下，快走，回去！怎么还不死啊？我去！哦，我去！哦，敌人被打下去了，敌人被打下去了。再死！抱歉。首先表示 DJ 是男人就来大干一场，不要再逃避了。来一场男人的面前堂堂正正的对决。DJ 又开始了，又开始跑路行为。附属功能。啊！敌人摔死了，金